你早上闹钟属于哪一种？我是那种我6点半起，然后我就会提前定一个6点的闹钟，然后我先醒了之后，我就会把这个闹钟关了再睡，当然我会设一个6点半的闹钟，然后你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个非常大的满足感。一般8点上课，7点50起，我10分钟5分钟洗漱，然后5分钟跑去教室，7点50我一般会定7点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这几个闹钟，然后我就醒了。哇，他的卡点卡得很好。抖音。